家母好赌，他明知不好，但是又想要一夕致富，十赌九输，怎么可能一夕致富呢？都80岁了，还很贪婪多欲，问这样子的人应该如何劝导？我个人是觉得了，80岁了，你应该跟他多跟他对赌才对，你懂吗？80岁还能赌，你要很高兴了，不会老人痴呆了，对不对？啊，继续跟他一起赌，懂吗？哦，你很幸福哎，老妈是80岁了还能够赌哎，对不对？这种赌已经是一种娱乐了，一种避免老人痴呆了。你边赌边跟他聊佛法，你怎么跟他聊？阿娘，别拨了，两个来拨。叔讲哎，哎，卡脚跟你拨。他听得很嗨，很高兴。我下面师傅叫你阿搞，叫你来跟我拨叫。啊，就华藏法师啊，让他感觉到怎么样？哎，他是有伴，80岁的老人了嘛，你跟他赌就是在做游戏。就在增长他的意志，这个时候跟他聊佛法，懂吗？有时候吃不到，气到要死，你就说阿母那个姜要给忏悔，你就在跟他讲嘛，对不对？慢慢的借机会跟他讲，哦，阿母，我们这些贪嗔痴那么重，哦，我们跋筊就跋筊，跋七头就好了，不能这样输赢看重。你要这样慢慢跟他讲，也唯有你跟他赌才能够劝他，你不跟他赌怎么劝他？所以回去之后马上跟他约了赌，没骗你啊，讲真的没骗你啊。为什么念佛会想睡觉，即使一大早？没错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心习惯于找外在的东西，找外在的东西怎么样？这个贪恋一条龙，念佛一条虫，你就是这种性格。我们人就是一种性格，往外贪的时候怎么样？身心饱满啊，色香味俱全。一到念佛，没有色香味，一切都没有。眼观鼻，鼻观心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你当然无趣了嘛！啊，无趣。啊，无趣，你最熟悉的就怎样睡觉，对，就会这样，他习惯会这样，你懂吗？所以要抗衡他，怎么样？洗洗脸，喝个茶，走路，边走路边念佛，跪着念，走着念，站着念，到树底下去念，大声念，有很多种方法，不要让他习惯想睡觉啊。啊，这也是一种业障，但是呢，功不唐捐，你怎么念怎么得利。我告诉你，真的没骗你，真的没，哪怕是诵经也是这样，你诵着诵着就睡着啊，跟大家诵经啊，这次有人说一起诵经啊，诵到睡着啊，只有刚开始南无，然后就睡着了，最后呢一起回向，愿消三藏诸烦恼，再醒回来，他说好尴尬。问我怎么办？我说没关系，继续睡啊。你有什么办法呢？好好过在你家里，精神百倍的造业，对不对啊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你边睡，你耳朵还在听啊，你还在听啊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你看得几句看几句嘛，勉强的读嘛，读嘛，读就受不了了，啊，哭你啊，哭你啊！但是不要流口水，流在经上、经本上就好了。我是跟他讲，口水要擦掉。不要这样就好，刚开始一定会这样，懂意思吗？不要把标准拉那么高，去做就对了，不要怕，懂吗？临终昏迷有方法让其往生吗？真的难，因为昏迷的时候要靠谁？靠他真的死透了的时候赶快助念，赶快讲开始，死透了就不昏迷了。昏迷是因为还有肉体他才会昏迷，一死透之后啊，他肉体障碍就消失，变中阴身，嘿，变成很清醒哦。要抓住那个机会，跟他讲开始。西藏有什么呢？有所谓的中阴救度，就在讲这个。克黑啊，你听好不？啊，当然要减一站，
少一节嘛，所以临终前的那个助念效果就很差，对不对？那只好拼后面的，拼第二回合，你懂吗？第一回合其实最重要，活着的时候就把它助念往生最好，懂吗？懂不懂？哦，很好啊。